顺着一圈圈收好，出个教程，拿住顶端，顶端随便拿，再拿住腰部，斗平，坠子一定要搞均匀，直接搂到底部，抓住这个盘，扶好这个盘，轻轻带动啊，肚子对面，轻轻带动，轻松打开，全开到底，把绑脉到底了就可以收。好，上货。上大鱼、大草鱼、大鲤鱼、大白鲢、重鱼，这什么鬼？什么鬼？哇，真的是大草鱼啊！看一下，过来看一下，真的是大草鱼，草鱼一条，给个双击，双击加关注，好运挡不住。